11节的感动时刻，我们带您到屏东内埔品尝 MIT 的巧克力。这是客家人邱明松和儿子邱玉广努力研发而成的。不但可可树是自己种植的，连可可加工的步骤也都是自己研究文献，到国外来取经，才能够完成第一颗本土手工的巧克力。今天透过镜头带您品尝。好天然的味道，很浓哎。巧克力吃进嘴里，真的有幸福的氛围，甜在心里。这甜蜜蜜的滋味可是 Made in Taiwan。吃巧克力真的是很幸福又很幸运。那做巧克力的人呢，蛮辛苦的。看到吃巧克力的人幸福，我也跟着幸福。他们是台湾最早生产制造巧克力的业者，不只是种植可可豆，连加工也都是自己一手包办。台湾当时并没有人知道怎么样做巧克力加工，是邱玉广到国外取经研究文献，才有本土第一口的巧克力。它的话呢，就是会有一种特殊的香气，就那个香气会这样咬一口，然后会绵延在嘴巴里面唇齿之间这样，然后很舒服。会觉得不输国外吗？当然不会输国外啊。味道比舶来品还要吸引人，因为从生产到加工，通通都不假他人之手。邱爸爸本来种咖啡的，但是因缘际会之下，也开始种植可可树。它红的偏酸，黄的是偏苦，但我发觉红的产量比较少。自己摸索种植，他花了3年的时间，才种出品质优良的可可。从乳白色的果实到有幸福感的巧克力，邱家父子俩辛勤努力，终于有了收获。開始啊，嗰種抹得技術路再設計開發。我當時花1000多時間，差唔多。因為喺新年呢，特別嘢朋友喺度全部睇書去開發呀嗰種。他们从门外汉到打造属于自己的品牌，从无到有，闯出属于自己的巧克力蓝海。满园的香气里，一颗颗父子俩的心血，像爱晒太阳的孩子，期待乳白变又黑的时分，清清苦涩中品尝甜蜜的感动时刻。